我们这个是一个万能开瓶器的夹子哦，它有可以夹国内这种小罐装的制冷剂都可以使用的。有两种规格，螺纹有两种，1/2的和1/4的，加护管都可以接上去。现在我刺穿一个瓶子给大家看一下，剪刀夹子啊，打开，然后瞬间刺穿，里面是有气的啊，一点气都没有露出来。这边夹住，已经固定住了，看到没有？